在视频开始前，我们先玩个小游戏吧。评论区中打出这个字，我就叫你爸爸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脑洞大开老外做起了洗衣机质量测试。此前就将一块大石头丢进洗衣机中，在按下启动键后，由于石头的质量太大，洗衣机抖动得非常厉害。没过多长时间，整个洗衣机都要抖散架了。可哪怕是这样，内部的滚筒依旧没有要停下来的意思。看着它滚来滚去的样子，实在太滑稽了。那么将加热到1000摄氏度的钢块丢到洗衣机中，又会怎么样呢？只见小哥将加热好的钢块放在洗衣机中，钢块刚一接触到洗衣机，内部开始冒出了火苗和黑色烟雾，吓得小哥也是撒腿就跑，逃离了实验场地。通过摄像机观察，一段时间过后，洗衣机从内部冒出大量的烟雾，并不断的随风飘散，始终没有发生爆炸的情况。而小哥也是快速上前启动按钮，让洗衣机慢慢旋转了起来。此时可以看到洗衣机在不断震动，内部还在继续冒出烟雾，仿佛下一秒就要爆炸一般。而当小哥将洗衣机打开后，发现洗衣机内部已经被转筒卡住，不管用什么办法都没有帮转筒打开。最后小哥也只好暴力解决，使用电锯将转筒打开，而钢块也还算完整，安静地躺在滚筒中。看来这1000摄氏度的钢块完胜了洗衣机呀。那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洗衣机受到1000摄氏度钢块严重摧残后，也没能发生爆裂。欢迎下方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再见。